以前的年龄同今仔的年龄有冇介区别？你听嘛，俺老你讲哦，以前的年年是得苦，丈夫太富都是不，今那个年年冇上课，冇喺酒吧去跳舞。以前的年年真能做，能煮饭，能洗衫。今那个年年佮冇上做，上家老公送钱慢。以前的年年定家家是大年又顾家，今那个年年也定家家，年年都想有钱花。以前的年年真系好，年年辛苦烘得早，今那个年年更加好，冇喺天猫去淘。以前的年年冇爱靓，是劈柴是挑水，今仔个年年真上水，老公冇钱就后悔。以前的年年真厉害，做工放心真搏命，今仔个年年也厉害，年年都讲自个老公冇有人家个靓。以前的年年真持家，钱包有钱冇啥得花，今仔个年年真败家，几多钱都冇够花，系冇？可以咁样冇？不过爱冇可以咁样喎，太烦死。